中华法院发生一桩争论悲剧，一对母仔囝起冤家，这42岁查某囝拿枪架刀仔毒死67岁老母。救护人员赶到现场，已经被护甲送病院啊。这个查某囝伫咧台中被逮捕，法院嘛裁定羁押。 救护车赶紧到位，警方已经伫现场等。中华关洪元乡利益团出家庭的悲剧，42岁姓周的查某人，敢若精神状况无好，伫厝内底甲67岁老母冤家，涉嫌摇刀攻击。案发了后，家己对厝内行出来，互感失去翕落。伊阿姊等去厝发现老母已经规身躯拢是血，赶紧报案。救护人员到现场发现已经明显死亡。救护人员到场时，发现患者女性1名，倒卧于2楼至1楼楼梯转角处。 检伤时发现患者颈部有一处伤口，明显死亡。案发前一天，厝边看到姓周的查某人莫名趴伫路边，对着人一直喊叫。家属讲，1年外前原本伫台中生活，伊转来中华甲老母住，敢若定定讨钱食毒，精神无稳定。伊会讲，我听讲乐团的话啦，比如讲，想要食毒啦，啊想。 要检察官个起诉判罪。四周查某人犯案了后，再往台中。迄天暗时11点，伫逢甲商区，互警方抓到。中华地检署讯问了后，连涉犯杀人嫌疑重大，向法院申请归案核准。死者确实死因也伫确认。讯问周姓被告后，认涉犯杀人嫌疑重大，当日向法院申请羁押获准，并随即采集检体送鉴定，以确认真实致死原因。因为他现在已经在警调的侦查阶段嘛，那我们大概会提供他们法律的咨询，不论他有注意他家人的一些状况，然后如果需要帮忙，我们会介入去协助他们这样子。中华关社会主讲，4周的查某人进前无家庭暴力通报记录，也无身心障碍证明，毋是高风险家庭，后续会提供家属法律咨询及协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